这位奔驰 GL 大哥跟着路虎车队去清远越野，结果在返程的途中，前减震突然炸了。幸好同行的路虎车队友人知道我们在广州白云可以修复空气悬挂，而且设备、服务、环境、技术都还挺不错，于是就将信将疑的把车开来广州找到我们，想试一下我们的维修效果如何。接下来看我们是怎么高质量的帮奔驰大哥修复回去的。先把减震拆解，看看是哪里导致的减震漏气。减震拆开，发现缓冲胶都烂完了，这个皮囊破裂就是减震漏气的原因。师傅先把旧配件清洗干净，再换上一套全新的配件。接着，师傅再用专业设备把新皮囊扣压起来，这是维修减震最重要的步骤。即使是有上万条的扣压经验，师傅也不会有半点马虎。但是像我们这样的手艺已经越来越少了。如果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能不能顺手给我点个赞？再次检测，已经不漏气了。这样的维修你们觉得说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